你敢相信有位徒步旅行家孤身一人进入罗布泊，并且成功穿越，但在中途遇到过一件离奇的事情。当他在于承顺于老师墓前搭帐篷露营时，有个黑影突然钻进帐篷，他感觉有只手捂住了他的嘴巴，另一只手掐着他的脖子。在危急关头，他摸起一把刀，在漆黑的帐篷里乱挥，最终把黑影吓跑。结果他又仿佛听见帐篷外传来奇怪的笑声，一会儿又像哭声。他在帐篷里趴得整夜没睡。这位旅行家就是雷电生雷老师，他曾在采访中提起过这件匪夷所思的事。接下去我将一人一车进入罗布泊，一探究竟。现在车里面温度已经达到30度了，现在是11点13分了。起床，被热醒了，太热了。我就煮了一点粥，然后昨天剩下的这个榨菜吃一下，还泡了一个豆奶，加上这个麦片。这里是一个电影院，然后那边是博物馆，在那边是文旅，所以它这里就是一个普通的一个停车场。但是这里做饭做菜啊，不是很方便，所以我今天就简单的吃一下就好了。因为这些公共场所如果在搭伙做饭的话，影响不是很好。吃点麦片、豆奶，吃，坐好，吃。现在我去市场里面买一点补给，然后就出发了。在无人区待了10几天，然后现在回到县城，感觉有那么点不习惯啊。突然感觉哇，好多人啊！啊，这个是1元1串。买几串给塔莎吃一点，都是1块钱吗？对，好的。这样一共7块啊。块啊，面2块。啊，2块是吧？那就8块。对。什么料都不用给我放啊？好。不用放。对，什么料都不用放。看刚才这边的牛肉筋头巴脑的太多了，这个巴扎好像没有开嘛，它都是好像都关了。刚才那位老板很好奇啊，为什么我什么东西都不用放？我也没跟他说这是给塔莎吃的。你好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大运肉松。肉松。哦，这个是怎么吃的？这个？泡酒、泡茶、泡开水喝的。泡开水也能喝。多少钱呢？120块钱1公斤。哦，价格倒还是看上去好像不贵。这边切片的还有80块钱1斤。啊，这个是整个，那边是切片。这个就切片的。没有味道吗？这个应该是属于类似于我们的中药这一类哦，就闻上去好像没有什么味道，但吃上去肯定是很苦的。苹果多少钱呢？苹果10块。10块。啊，熟的苹果这个。啊，怎么这么小呢？小伙就像那个小碎的很。碎的真的。啊，我拿几个吧。啊。好吃的这个苹果，碎碎的。碎碎的。啊。来，给你吃。那，都吃了吧。我就吃点馕吧。
直接这个出租车直接把这个路障给撞了，哎呦！他直接把这个路障给撞了。他在想心事啊？对，他在想心事。啊，这么大，这么明显的，多明显！还放了3个。啊，放了3个还能撞上去？他这应该是心里有心事。开车这玩意儿嘛，千万别疲劳驾驶，别有啥心事，有啥心事哪怕啥呢？咱把车搁哪，咱打个车，坐个公交车，咱去办去，把车给对不对？可别，你这是啥呀？运动相机，运动相机啊，记录生活。啊，挺好的，我都没见到过。刚才还是阳光明媚哦，转眼就已经刮起了大风，而且有沙尘暴。现在风沙越来越大了，因为我从夜晨开始就经常会遇到这种沙尘暴，所以现在我已经习惯了。可能我现在已经比本地人更加的扛这个沙了，因为他们如果遇到这种沙尘，可能就不出门了。但是像我的话，没办法，还是得继续留在外边，因为车里面现在太闷了。